写下来。如果说你是想用电子皮来去细化的话，你得先准备一条对应的电子皮线，然后上去。然后这一头呢，从这穿下去，穿到最上面，咱们演示一下，就从这穿到下面，然后顺利插头插上去。这一头呢，插到电梯上，这样插好。再准备一根细线，接到这一条上面，这是一个空簧控制输出，接到上面。然后再把准备好的引线，然后再插到电梯上面。到哪一个上面呢？上面标注有 OUT 输出信号的5和6，插到上面。这个就算是 OK 了，电梯这个就算 OK 了。为这么一个好软体，这上面这个那些线呢，正极、负极、空簧控制输出，然后这就是也是左声道喇叭线和右声道喇叭线。然后怎么接呢？首先插到电源插头。插到里面的正极和负极，然后把它脱皮，一正一负接上去，然后再插到音响插头，这分别有左声道和右声道喇叭线分别接上去，然后接上去之后呢，然后再把准备的这一条引擎线，引擎线插到这上面去。空簧控制线接到这蓝色线上面去，接到这蓝色线上面去。好，这头算是接好了。然后这个时候主机就可以召回了。电源线由板子这一端接到电瓶正极装头上，另一端传到驾驶舱内。负极的电源线在里面找一根打铁螺丝打上，空簧控制线也扯过来，在正负极电源。空簧控制线、引擎线都插坏了，这是所有的线，所有需要的线。然后我们把现在所有的线全部接在这个地方上，充线正极线接在这个旋轴架。当然，实际接的时候我这是给大家模拟，这个通知我没给播出来，没有播出来。然后负极线，然后接在这个这个地方，我肯定是空簧控制线接在中间 REM 上，我肯定是引擎线接在这个两个圆上面。然后我们再把这个旋钮拧一下，这3个旋钮拧一下。第一个旋钮稍微往上拧一点，拧到9点钟左右。第二个旋钮也大概稍微拧一点，或者不拧也拧到9点钟左右。然后第3个旋钮就尽量旋钮，然后拧大一些，拧到1点钟方向大概，拧1多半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把这个低音炮放在座椅下面，然后开机放音乐测试。如果说这个时候低音很好，那就不用了。如果说低音很差，还不如以前好。那有可能是这个相位对错了，这个0、108这个相位指呼相位对错了，你就往下按一下。如果是视觉在下面的低音不好，然后你把它按上来，你就试一下，是按下去低音好还是按上去低音好，就 OK 了。这个低音。